好了，我们到山东日照了。那么到海边，第一件事就是要去吃海鲜。都流量的。哇！真的是住在海边的人才知道怎么把海鲜做得好吃。好，海洋馆我们已经逛完了。那里有海鱼，有淡水鱼，有鸟，还有一些小动物。其实品种也非常多了，但是总感觉没有看过瘾。这边还是非常值得一来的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就准备去酒店了。啊，真的好累。我们现在已经到酒店里边了。这次的酒店就一个主题，床。差不多这个房间就被这张床占满了。然后剩下的卫生间、衣柜、柜子。这个酒店是在它这个东夷小镇里边，然后整体的装修都是非常的古色古香。它门口订房的吧台也是一个书吧，真的很喜欢这家店的氛围，哇，还不错。哦，刚才差点睡着了，太累了。现在我们准备出去找一点吃的，不去远了，就在它这个东夷小镇里边逛一逛。绿色好还是金色好？金色的。啊，在东夷小镇这个仿古的城镇里边有一个夜市儿，啊，这边夜市的氛围真的超级好。大专业。特色鱿鱼卷，10块钱4串，好吃的。真的好吃啊！鱿鱼嘴。哦。这鱿鱼嘴的肉非常有弹性，但酱有点咸。口感真的很棒，鱿鱼嘴的口感真的很棒很棒。看到你对镜头，然后特意哈哈，有吗？这多少钱一串？15。拿一串。好的。辣椒。哇，好大一只！烧烤本身就是我的最爱，然后这个烤鲅鱼我真的非常想尝试一下。哇塞，鱼的外表烤得非常的酥脆，然后浓郁的鲅鱼肉香，哇，太过瘾了，真的很好吃，外表比较酥脆，鱼肉很有嚼劲儿，它这种香味都已经被浓缩到了鱼肉里边，但是烤鲅鱼真的很好吃。小朋友对这个梅干菜肉饼的评价非常高，是不是？好吃。3把料辣椒，都放一点。都放啊。放1点就可以。1点，那就一丢丢嘛。一丢丢。现在网红语嘛。看见这边有一家这个 biang biang 面，吃的人非常多，所以我觉得它的味道应该不会差。首先碗真的非常大，而且面条是这种宽条。它这个面条虽然宽，但是口感非常的绵密，然后它的味道呢，酸咸辣达到了一个非常好的平衡。
里面就有非常浓郁的肉香。它里面这个辣椒还有它这个麻，它们真的非常和谐的，让这一碗面稍微变得刺激了一点点，但是它们又不会那么突出，越吃越香。这个面吃的人多，不是偶然，味道真的非常好。好了，我们逛完夜市了，今天真的太累了。洗漱完睡觉，明天我们要去赶海。拜拜。